翻到课本58页，哎，我们今天明天一定会把它全部讲完，但是我们还有一些后续要补充的东西哦，所以我们还是慢慢讲。不要忘记，我们远大的目标是在未来的学测，这个段考只是小菜一碟而已哦。来，我们现在把基础打好，所有同学请看这边，3/5次方，这个东西叫做什么？这个东西叫做有理数指数，来，请把它写上去。我们指数的扩充哈，已经扩充到有理数指数的范围哈，好。然后我们的同学呢，一个很重要的基本功就是，每一个有理数指数都能够写成这种形态，这种带有根号的形态，请问你称为叫什么东西？它有名字的，讲一下吧。这种带有根号的形态的这种式子，称为叫什么式？这叫根式啊，懂不懂？来，这个叫根式，来写上去哦。哦，只要连这个都不会哈、哦。然后我跟你说一件事情啊，在我的教学经验里面呢，有少部分，但是我不知道这少部分到底是有多少部分哦。有一些同学，当你把有理数指数写成根式，或者把根式写成有理数指数的时候，它在切换上会有遇到一点困难。所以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：3/5次方，它到底是4次根号下3/5次方，还是5次根号下3/4次方？这两个写法有一个对，有一个错，到底谁对谁错？告诉我。下面怎么样？下面的对，这个是对的，上面这个怎么样？这个是错的，这样可以吗？我再讲最后一次哦，你这个切换绝对不能出问题哈。好，为什么呢？看这边，我慢慢讲哦，这个东西不用急嘛哈。来，根据指数率，它可以写成3/4次方，指数率的第几条？哎，我们指数率是有很多条啊，有。我们指数率也就3条而已啊，又不是说像什么法律条文有几百条，对不对？将来同学如果念法律系，那个六法全书等着你整本把它背起来的。可是同学，你看嘛，指数率也不过就才3条而已，对不对？本来就是啊，你法律系难道你说，哎，那个好像哪一条还要去查法条，这不专业，对不对？但是整本背起来啊，这还用说？对，来，看到这里啊。你们整天在抱怨什么国文的那个默写，然后背哪一段？我念高中的时候，国文默写教几课国文就全部背起来，然后老师考试怎么考，你知道吗？给你第一个字跟最后一个字，然后中间全部摸出来，就这样，给你第一个字跟最后一个字，中间全部摸出来。你太厉害了！那还有什么厉害？你这样子的话，还能考几级啊？对啊，只要考一个就全部考起来了。我高中念那个，我高中念雄中嘛，我们雄中那个老师跟我们说，我们雄中太弱了，你知道北英女怎么样吗？他们会从前面背过去，还会从后面背回来。我想说，我们高中国文老师超会唬烂的，他说你们背这个有什么了不起？人家北英女的会从后面背回来。我说屁呀、啊，后面背回来怎么背的？你这有毛病吗？哎，看这，哎，不要聊天啊，哎，不要脱离那个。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哎，3/5次方，这个五叫做开方。我讲一次哦，你有需要你就写上去。这个五叫做开方，这个四叫做乘方。你要先乘方再开方，还是先开方再乘方？因为它有交换率，那没有关系。所以这个东西它就写成5次根号下3/4次方，4次方。哎，但是同学你应该知道这个写法不唯一啊，它也可以先怎么样？它也可以先写成3/3次方，1/5次方，然后外面再几次方，4次方嘛，所以它可以写成5次根号3，它整个的几次方，4次方，你了解我的意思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已经 well defined， 我们已经完整的定义好什么叫有理数指数，这个东西已经完全 OK 了，这样好吗？好。我们课本上次好像有一个随堂练习跳过去，我们班没有讲，但是这个题目很简单，我还是很快带着你做一下58页的随堂练习。来，两个小题，我很快带一下，然后我们就进入今天的重点。58页。对，哎，这个随堂练习我讲过吗？没有。没有吧？再讲一下吧，这很简单。来，这个第一小题是什么东西？5次根号下，来7/3次方。然后它外面再几次方呢？
三分之十次方。这种东西哦，乍看之下很简单哦，但是你千万不要在这种地方出包。哎，我问你哦，它是给什么式？它是给根式。但是我个人不喜欢高中生用直接用根式去做运算哦。我给你一个良心的建议哦，遇到根式要先把它换成什么？换成这种这个中国大陆把这个称为叫做什么？叫做分数指数幂啊。但是他们那个讲法有点太抽象了，我们就称为叫有理数指数。这个东西你当然要把它改写成有理数指数的形态啊。然后问你，它是七的几次方？哎，这五分之三次方嘛，对不对？你要先改成这种形态嘛，对吧 ？OK， 然后再怎么样？三分之十次方。哦，这种很简单，这没有什么。好，内外次方，次方相乘，这是指数率的第几条？哎，第几条搞不清楚了？这第三条，这第二条啦，知道？第二条，好不好？然后它就变成七的平方，答案是多少？49。它有哎，它有照顺序哦。我们现在讲的是第二条，可以吗？考试会要选择题考这种记忆性的东西吗？你说什么记忆性的东西？第几条它也是考这种？我猜啦，我告诉你。有时候考试哦，他会考你表示法，就是你懂不懂那个表示法，你懂吗？就是他就考你说你这概念到底清不清楚。啊，所以会考什么第几条、第几条这种？啊，当然不会啊，那个第几条、那个是我们自己课堂上讲的嘛。好，来那个第二题需要讲给你听吗？那个第二题啊，讲一下、哦，那个第二题叫做什么东西？叫做五的四分之一次方，然后再乘上哎五分之十六。那几次方？四分之一次方。好，来，这个东西其实很简单啊。这用指数率的第几条？我们就三条而已，你只要告诉我第几条就好。第三条啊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看到次方都四分之一？所以你就可以把它 combine 在一起，这就四分之一次方，对吧？指数率的第三条，然后这里就是五，再乘上多少？五分之十六，对不对？好，这种东西其实没有什么，它就是很单调的利用指数率去处理。那十六的四分之一次方，同学你就把这个十六改写，十六就改成二的几次方？四次方。然后外面再四分之一次方，接下来就是指数率的第二条，内外次方等于次方相乘，所以等于二的一次方。本题答案就是多少？就是二。好，那这种东西其实说真的。大概做个五题、十题、十五题就练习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过度练习没有什么用，这样好吗？好。哎，同学生病了哎。那我们现在要进入今天的重点哦。哎，仔细听哦。我们已经 well defined 有理数指数，我们现在要更进一步去扩充，扩充到哪里？你知道吗？实数指数，也就是说，我们要开始来研究同学，这个世界上有没有一种数字叫做三的根号二次方？如果我的指数是一个无理数的话，那这个东西要怎么定义？你懂吗？你不能说哦，就有这个东西啊，它会满足指数率啊，教完了，不能这样讲哦。如果这样讲，那有教跟没教一样。我们高一就要建立这个东西是怎么被定义出来的。好，那当然，我们这里要先了解一件事情哦。根号二，同学，这个数字是多少呢？哎，那个数学帮我拍一下我们的电脑，来帮我拍一下我们的电脑。108课纲强调每个学生要用计算机，来，所有人看一下我们的荧幕，来，这里有一台计算机，我现在帮你把它放大，哎，这样放的不够大，我再放大一点，这样会不会太大？哎，这样太大了，我把它缩小一点。你把它往上面点。不能啊，他就不能调整啊，靠，他就只能这样啊，他这个很烂，就，他就这样，哎，这样看得到吗？上面看得到，这样太小吗？有点太小，是不是？可是他不能拉啊，他这个 size 不能拉，这很讨厌啊，还是他可以调整，横的，横的，啊，横的，哪里横的？给他转90度。哪里啊？哪里什么转九十度了？我没动。也没有啊，没有用啊，我按这个都没有用啊。哎，什么鬼啊？我大概按到什么东西了？好，不用秒调。
哎，真的不能把它那个吗？这个蜡烛也太大了吧？对，它下面我按不到啊。这有点难，好，不管了，来，我跟你讲哦，哎，看一下它，这有点小，忍耐一下。同学，这台计算机很有名哦，卡西欧，那个82 Solo 的第二代哦，这一台是学测专用计算机，也是国家考试专用计算机。在你高中这三年，你要学会按这一台计算机。据我所知，台湾有很多高中，他们全校都已经买了，比如说像台中一中，他们第一次段考就可以每一个学生带一台这种计算机进考场。但是我们学校不知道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没有买，这我不清楚，好不好？但是因为108课纲一定要用计算机，那现在我要带着同学来按根号二。哎，根号二，喂，你知道怎么按出根号二吗？不知道。来，哎，看我这里，先按根号二的公三小，来，先按一个二。老师，你按这个二哦，来，你看哦，如果你按这个键，有看到这个键吗？看不到。这。不能放大吗？放大。放大会变这样啊！好，放大，来，我问你，如果按这个键会变什么？是，会变四，对不对？好吧。那你每一次都要清楚哦，来清楚。好，那我现在再把它缩小，造反。来，按一次二。来，请你要怎么样才能按出根号二 ？Shift， 哎 ，Shift， 哎，是哦 ，Shift 就是切换的那个模式嘛。按 Shift 之后，然后再按这个，按下去就会出现。哦，是有病是不是？来，同学们背起来。根号二是一点一三五六四零四，然后怎么样？二一三五2 1 3 5 6 7 8 好，那个先帮我开黑板，看这边啊，这开杠来靠腰。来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东西，同学后面还有没有？有啊，同学，根号二是一个什么东西？无限不循环的小数。那请问你哦，你在按计算机，为什么它只出现到这里就没有了？无聊，因为它的位数是有限的嘛。对，因为计算机萤幕太小，它们只能显示到小数点后12345678910，所以请注意，计算机给的是一个近似值，你懂的，对不对 ？OK 哈，好，那你说老师，我们要怎么去定义三的根号二次方？我跟你说哦，数学上就是这样定义的，我们要去求三的一点四一四二一三五六。2000000，要去算这个东西。然后作为一个高中生，仔细听到哦，这怎么被 define 出来？我们高一的小朋友用的方法叫做逐步逼近，来写上去。对，高一的小朋友，他是逐步逼近。哎，快点，不要聊天哈。我要跟你把它讲清楚，我不想随便跟你说，哎呀，反正就有这个东西，那你就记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做题目，这叫学数学吗？这不是吧？所以我就跟你讲，反正就有这种数字，而且会满足指数率，那我们就开始做一堆题目，那你觉得你这样学会了吗？其实并没有，你知道吗？哎，那你说老师，什么叫逐步逼近哦？我们先从最简单的情况开始，先来看三的一次方，同学，三的一次方是谁？三，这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，我们来看三的1.4 次方，来，这个我要讲慢一点哦。请问同学，我们现在会不会算3的 1.4 次方？会，因为 1.4 是有理数指数。我写慢一点， 3的 1.4 次方，那个 1.4 我们可以把它写成十分之多少？对，十分之14。如果现在我把它改写成根式的形态，请你告诉我，它是几次根号下？十次根号下，它开十次根号哦。对吧？然后三的几次方？可以啊，然后可以圆圆啊。十四次方可以啊，但是我故意写成这样，好不好？这没有关系。然后我跟你说，等一下我要你自己用自己的智慧型手机去帮我按出来三的1.4次方的近似值。等一下这个工作要交给你，每个人都要按，你要会用计算机去按三的1.4次方的近似值。我会先教你，然后你再按看哈。然后再来仔细听哦，算出这个之后，再来下一个叫做3的1.41次方，对不对？
那三的一点是一次方，它是写成三的，来告诉我这是几次方？对，一百分之一百四十一次方。写成根式的话，它是几次根号项？几次啊？一百次，对吧？对吧？好，一百次，然后里面是三的几次方？一百四十一次方，好，然后就这样点点点，好，这样下去。我们高一的课本的设计是怎么样呢？他要同学去观察一件事情，这个东西三的一次方，三的一点四，三的一点四一，三的一点四一四，再来三的一点四一四二，一直下去，你会发现这个数字会越来越怎么样？你说。这个数字它其实是一个数列，它的数字可以排成一列，这个数字有一个什么样的趋势，你说那个趋势是什么，你要不要猜猜看？对，我们取的小数点会越来越多啊，对不对？因为越来越多的话它就越精确，所以你可不可以先告诉我，虽然我们还没有真的去按计算机，它的数字会越来越怎么样？对，大，很好，注意哦，它的数字会越来越大哦，它的数字会由小变成大，会越来越大，你同意吗？对吧？数字会越来越大嘛，因为一嘛，一点四嘛，一点四一，你每次都多一位，事实上你的数字是一直不断在变大。第一件事情，然后第二件事情，我再告诉你，你的数字不止变大，而且你的数字会越来越稳定，稳定。注意，我们高一只能讲稳定，来，如果是高三，我们就可以讲收敛。我告诉你。数学的概念是慢慢的堆起来的，我们高一不要用专有名词，我们高一用稳定，你会发现它的数字会越来越趋近于某一个特定的数值，你要仔细听哦，